天天，一直以来，我就一句话想跟你说。你要和我说什么？天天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愿意吗？愿意。She said yes. What if I never kiss your lips again, or feel the touch of your sweet embrace? How would I ever go on without you? There's no place to belong. Well, someday. 怎么大脸？怎么是你啊？本节目由一直叫做奥牛尼的草泥马冠名赞助播出。涛哥，你诈尸啊你啊！要真是诈尸就好了，吓死你活该！老是打扰我做梦。你刚才差点把我手当猪蹄儿啃了，你知道吗？埋了吧他呀！婷婷，婷婷，刚跟他求婚，他都答应了。答应了？那、哎、你做什么白日梦呀？你说说。你才 daydream 呢。涛涛，你说一下你梦见了什么？哎呀，我梦见我向婷婷求婚。求婚？呵呵，果然是在做梦。这也不是完全没有可能的嘛。得了吧，你以为你是拍万万没想到呀？你也不想想，你追婷婷都那么久了，都从小鲜肉追成大叔了，连手都没牵过，那可能吗？这内心也得有限度吧。涛哥别难过，然后我把我女朋友借给你哦。嘿嘿，跟我滚。涛涛，这次圣诞节的时候要不要请婷婷一起来？猛达不在，我们正好五个人，不如找一个浪漫的海边小镇。对，比如说摩尼顿啊，或者 Rye 啊，我们给你制造二人世界，多浪漫啊！涛哥，荒郊野岭，到时候他想跑也跑不了啊！你要是能感动他，就正好趁机求婚。白丽莎。真够哥们儿，那我们可有缘再先哦。如果你求婚成功，这次费用你全包。这好说啊，别说一次了，只要能追到婷婷，我什么都愿意。哎，你五哥可是有钱人，说好了啊。你说的呀，我们要好好商量一下作战计划。啊，对。那婷婷，制服御姐第一招，里应外合。Sexy and I know it. I'm sexy and I know it.
看到吃了吃了，今天早上少吃了。就这点。摩擦摩擦，站在光滑的地上摩擦。最后一个，钥匙去哪儿了？今天早上神曲大集合，啊，还好澳洲没有广场舞。你什么意思啊？你小心我不给你做早饭啊！哼，据我所知，什么都难不倒你啊，你就是不会做饭啊。那早饭准备好了？还是你程姐姐。哎，我问你啊，圣诞节有什么打算啊？不是说好了一起去北极吗？我妈说家里有事儿，去不了。你不会说变就变吧？我可是你姐姐啊，你放谁鸽子都不能放我鸽子。你不是还有涛涛吗？他没约你啊？他约我就得去啊！你可别忘了，我可是女神。女神经吧？这剧情都已经从那些年一起追过的女孩变成齐天大圣了。你不知道珍惜，错过了这个人，啊，以后就没有人会那么用心对你。踏着七彩祥云的帅哥还在我人生路上等着我呢。哎，我不跟你说了，我去上班了。你出门遇到白马王子。裙子，你呢？上班啊，不上班哪里挣钱去买裙子呢？哎，不过你是该去买条裙子了，不然都没得换了。啊，还有哦，穿裙子不一定要配高跟鞋，两个人在一起，女生比男生高，看着有点违和，不知道的人还以为是妈妈带着儿子包袱买菜呢。停！回来。走，没出息。婷婷，走。Jerry 的演技太浮夸了，还好我有一个 back up plan。追爱行动，第三弹，旁敲侧击。哎，等一下，我那个车坏了，还要上班，我要迟到了，你载我。你假装去上班也该带个包吧。哎呀，他缺心眼儿啊！哎呀，包，带我上班，带我飞。嘿，我真是太机智了。哎呦妈！你俩走道没动静啊，吓死我了！哎，你们觉得婷婷刚才是不是生气了？哼，当然生气了！我这么貌美如花，哪个女人看到我不自惭形秽？你是貌美如花呀！放在屋里能辟邪，放在床上能避孕。哎，行不行？老大，你个娃娃！哎，你们别闹了！你们还想不想海边二日游了？我看刚才那个戏肯定是穿帮了，现在就看白丽莎了。嗯，涛涛怎么和那个女汉子关系很好吗？哦，那个，一考完试，大家就在家里待着，没事干。Jerry 和涛涛又不打工，所以就天天混在一起。那为什么不出去找工作？他天天这么混混的，自己不觉得无聊吗？你说涛涛啊。涛涛你还不知道，温柔体贴，动作慢，陪陪小姑娘还可以，打工的话也算是去餐馆摔盘子都选。他有你说的这么差吗？他很好，你为什么不跟他在一起呢？主要是圣诞工作机会也很少，不如出去放松一下。哦，对了，你圣诞节的时候有什么安排吗？本来是有的，但今天早上刚刚被人放了鸽子。哦，那
我们那个圣诞假期的时候订了海边的房子去度假，你要不要一起来？还是不要了，我还是在家休息吧。啊，你一个人在家里不害怕吗？我可以叫朋友来开 party 啊。啊，除了你那个处女座弟弟，我好像没看见你有朋友。反正我们车上还空了一个位子，正好带上你，要不然车上有两个女的，两个男的，多尴尬呀！你到了。啊，好，那你好好考虑一下啊。缺不缺宠物啊？就那种流过血那种。你不喜欢哈士奇？那你喜不喜欢猫啊？你说你做我女朋友行不行啊？行不行啊？行，我再想办法。你还是好好回家睡一觉吧，最好一觉不醒，对你对我都好。哎，要睡一起睡。哎，等我，等我，等我。下周圣诞节能不能跟我一起过吗？不去，没有时间。婷婷，生不生有你保大，跟谁姓都行，剩男剩女都一样，不生也无所谓。我老妈会游泳，我不是脸，没有艾滋病，房产证一定加你名，我不跟爹娘一起住，搞外遇我净身出户，银行卡全归你。买买买，能不能跟我过圣诞节？你愿意做我太阳吗？愿意，肯定愿意。那就请娶我，1.5亿光年元。嘿嘿，这是我未来的老婆，数学真好。婷姐，不好了，不好了，不好了！我这一集见到你们家的人比这一季都多，快说怎么了？涛哥车叫人偷了。他什么时候买的车？这些都不重要，我们去海边没车了。走。所以，我代表我们圣诞野战小分队，诚挚的邀请您参加。你想让我给你们当司机啊？不是不是，绝对没有这个意思。我想要求女王大人带领我们走向灿烂的人生。哎，行了行了，姐，这都一季了，就算圆我一个梦，让我跟土豪做一回朋友呗。姐，真的是服了你们了，不要耽误我做面膜的时间。姐，姐，姐姐，你让涛涛把时间和地点发给我吧。啊，好。熬夜。我还要跟人认识。老三，早晨。萨瓦迪卡。我的妈呀！今天我来。写到要带，忙忙碌碌，不知道 why。老师上课总是太快，关掉一个就是24000块。没有时间做饭做菜，速冻饺子是我的最爱。物价飙得太嗨太嗨，20刀只能买包。中南海打工时薪10块，5个员工我只给一个菜。Made in China 就是经常坏，加油换菜，必须自己来。不是英雄在赛外。Come on baby, don't be shy。 This is 谁从不期待，特别过
去，春暖花开，为了梦想漂洋过海，屌丝也有屌丝的精彩，屌丝心里总有期待，冬天过去，春暖花开，为了梦想漂洋过海，屌丝也有屌丝的精彩。至于跑那么快吗？哎，甜甜，我帮你，我拿行李。好。不好了，出事了，出事了。不是英雄在塞外。Come on, baby, don't be shy。姓豆芽，现在姓豆芽，跟谁姓豆芽？现在姓豆芽，跟谁姓豆芽？来吧，一遍家里名，现在姓豆芽，又来一遍，好。再来一遍啊，我可以的，我可以的，再来一遍。妈没有艾滋病，跟我妈姓。如果我大啊，你考不考呀？我们要好好商量一下，坐镇坐正。我其实是想在女王，这都一季了，就让我跟女好。女好，走这里啊！不好了，出事儿了。对，陈妹子，往哪里啊？对对。屌丝在海外，你是高富帅，屌丝站起来，不是富二代，不是官二代，拼爹的时代，从阿 Q 到后代，安心龙城飞千载。Do your best and have a try。不是心里总有期待，冬天过去，春暖花开，为了梦想漂洋过海，屌丝也有屌丝的精彩。不是心里总有期待，冬天过去，春暖花开，为了梦想漂洋过海。屌丝也有屌丝的精彩，屌丝心里总有期待，冬天过去，春暖花开，为了梦想漂洋过海，屌丝也有屌丝的精彩，屌丝心里总有期待，冬天过去，春暖花开，为了梦想漂洋过海，屌丝也有屌丝的精彩。